2001年11月，我心里常有喜乐，我腰子里面有 cancer， 我开掉了，我也不要紧啊，到底是会复发不会复发，我有检查，但是我也不担心，我没有去开的意思。以前人家说，你晓得你腰子里面那个瘤是恶性的吗？我说我知道。他说你知道为什么你还那么开心呢、啊？我说不开心又怎么样啊？所以我说我愿意做一个平凡的人，平平凡凡的循规蹈矩，让那些有才干有才华的人来领导做大事情，我们跟他配合。假如每个人都是一个平凡的人，那愿意服从那些有才干的人，世界上就再也没有争执了，就能够平平和和喜喜乐乐的过一生。我们所要求的不是为了要快乐的一生吗？抱着做一个平凡人的生活态度，早在先生在世时，丁氏夫妇已是淡泊名利，自奉简朴。然而基于教育是富国兴邦之本的思想，在开创的事业刚有所成就时，丁氏夫妇就不遗余力地支持着母校的教育建设。1993年，丁氏夫妇捐资400万港元，兴建了高7层的教工活动中心建文楼。1996年，又出资2000万元人民币，任建即将开工的高21层的加更楼群主楼宋恩楼，为母校实践211工程做出了巨大贡献。除此之外，他们还先后向福州英华中学捐赠语音教学设备，在泉州幼师捐建吴淑珍观摩厅和蔡建文礼堂综合楼。1970年吧，我跟郑志一起来的时候，我们到纪美归来堂，他有归来堂嘛，就是他的故居了。他故居我进去的时候，看见他墙壁上也挂了很多条幅，夫公益义务，故不待父后而何为，若欲待父而何为，则终身无可为之日。假如是应该尽的义务，公益跟义务应该尽的，那么我们做得到的时候就去做，不要等到说很有钱的时候才去做。那假如要等到有钱的话，人心不足，什么时候才叫有钱呢？我是从小得到我父亲的熏陶，也知道要爱国。像我母亲给我们的日常的身教，叫我明白做人的道理，要诚恳，要善待别人。所以我一向都有这么一个心，与其独乐乐，不如众乐乐。我的儿女就跟我讲，他说妈咪，你不必为我们担心了，你要做什么你尽管去做，我们你给我们所受的教育已经够我们自己可以谋生了，这个对我来讲也是一个鼓励啊。由于他们捐资助学的义举，1996年丁氏伉俪双双被厦门市政府授予荣誉市民的书衔。然而我们也惊讶地发现，在夫妇俩出资兴建的这么多教学楼中，居然没有一幢是以他们自己的名字来命名的。我都没有用自己的名字，第一我要尊重孝敬我父亲，第二我觉得我有今天这样的日子是神赐给我的恩典，那我叫做送恩楼，你们要送什么人的恩都可以，有的人就说是送陈家根的恩，什么恩都可以啦，就是不是用我自己的名字了。96年要在奠基，真正要奠基开工的时候呢，他不能来，他叫我来的时候就跟我讲，他说你替我讲几句话。他要讲的几句话就是说，他今天的奠基典礼并不是表示捐资建楼，它的意义不在于捐资建楼，而是表达校友对母校的爱心关爱，希望从此能够抛砖引玉，引起校友们的共鸣，以及社会人士、海外华侨共同努力来促使厦门大学永为南方自强，这是我们的目的，我们的心意。我父亲很爱家乡的啦，
所以他我们替他做，他后来过世了嘛，我们替他的做事情都在家乡。不过从今以后呢，我们就想做那种希望小学，到那些好像西北啊很穷苦的那个地方去建那种小学了，那更有需要。除了在母校设立基金和捐建楼房外，作为厦大泰国校友会的首任会长，蔡大姐还非常注重在海外对母校进行宣传。我到刚刚到泰国去的时候，那个时候还有大概有四个校友吧，后来呢就有我在报纸上看见他们是函授的学生，有一个函授的校友会，所以我们就想办法去找那个函授的校友一起来联络组织一个校友会。我们就这么下来，现在目前有80几个，差不多有100个，多数呢都是函授的。那我们本科生都老了，现在要接起来的就是函授的，所以我们也很努力在替学校招生，看看有没有办法招一些年纪轻的一代到那里去。20周年的时候，我的男女儿女两家都去了，所以我女婿就看到厦门大学就很觉得哎不错啊，厦门大学，他就决定要在那里招考了，要收志愿，所以我就跟他推荐了2个。蔡大姐深知人才对企业和国家发展的重要性，举凡国内需要出国留学的学生，只要找到了蔡大姐，尽管与这些学生素昧平生，但蔡大姐都会义无反顾地为他们做担保。我所担保的人都是我不认识的人，是朋友的朋友的朋友的孩子的怎么样子来的，他就说哦，他有一个机会可以到美国去，现在就需要经济担保，但是有困难，问我可不可以跟他担保一下。因为我想一个人一生很少有一种机会可以说是可以到外国去念书，或者是他可以不一定是外国念书了，可以有上进的机会，我应该帮他一手忙，帮他一下忙。假如我不帮他忙，他一生一世失掉的机会就机会不再来了，对他来讲真是可惜。但也没有一个人来联络我，我相信我们中国人在外面是很争气的了。在和蔡大姐的接触中，我们看到的是一个豁达开朗随和而有仁慈的新女性形象。不管是在泰国的家中，在返乡祭祖途中，还是和老同学漫步在厦大的校园里，蔡大姐的脸上始终挂着谦和的微笑，并不时的妙语连珠，把快乐和喜悦传播给周围的人。我今年才几岁呀？47、48，所以不要到处皱纹了呀。对，但不会，你放心。蔡大姐今年已是78岁了，但是她诙谐地告诉我们，她的目标是要活到150岁，并邀请我们到那时再以朋友的身份来泰国看望她。我们真诚地期待这一天。